您有脸部皮肤松弛的困扰吗？脸颊为悬空的构造，是脸部最快松弛的地方。脸部线条最重要的是咬肌，加色脂肪垫和脸上的组织松弛老化，造成下垂。八字回零线让苹果肌更加挺立，改善法令纹、木偶纹，使您的脸更V、更平顺。张光正医师专利八字回零线，拉回您的美丽线条。0088622973-8333。美学诊所院长张光正拥有多年丰富的微整形经历，是变美回春的圣手，因此人称医美界微创整形泰斗。张医师热心体贴，总是为每个客人量身打造专属美丽疗程。只有他服务的客人不但外表变得焕然一新，同时也更具自信。由于张医师亲切专业的态度，深得客人信赖，因此也获得张帅的称号。台湾名主持人小 S、贵妇贾永杰、名媛孙芸芸，这些名媛贵妇们美满的生活、幸福的人生，让人好羡慕啊！但是你们有没有发现，这些名媛贵妇们都有一个特点，那就是她们都有一张好命的桃花贵妇脸。东方人都认为，要有一张好命相，都有几个特点。那就是厚实的耳垂、丰润的双唇，让明星个个也都想打造好命相。麦当娜从1989年开始就持续丰唇，梅格瑞恩也丰唇了好几次。还有，台湾乡土剧演员林明成也去做耳垂微整。大家都想要让自己有个好命相，但是要怎么做才能做得好，效果才会持续呢？马上有请台湾面部回春第一品牌张帅来解析。医美一辈子，微整真功夫。让我们再次欢迎这个有医界金城武之身，人称张帅的张光正医师，欢迎张医师。大家好。今天这一集节目，你真的是绝对不能错过，因为呢，我们在前面的节目当中有告诉大家如何这个不让你下垂、不让你松弛，而且可以帮助你回春。但是今天我们的主题就是要讨论的，就是桃花，是靠着微整形也可以带来你的好桃花运，哇！所以今天这一集节目应该是可以帮助很多很多人，包括我自己本人了。今天我们张医师就要告诉大家哈，你要打造这个好命相又迷人的桃花脸啊，到底如何可以做得到？来，请张医师来告诉我们。是，对，那我们今天呢要讲这个，其实你看啊，这有一个脸型的图啊。这个脸型图，其实大家如果走在路上，那个算命摊啊，也常会看到一个脸型，好告诉你哇，哪个地方什么好面相啊？对，那我当然不是算命的，但是呢，我也可以帮大家打造一个，就是我们对这个脸面相也是很有研究，怎么样子看起来比较好命，怎样可以比较有桃花？是。那我们今天的第一个主题呢，哈，就是嘴唇。我们先来看一下哈，嘴唇哈，其实每天都挂在自己的嘴巴上，但是嘴唇有几个地方构造比较重要了哦。我们可以看到这个当然就是唇角哦，这个其实上唇会有两个特别的这个唇峰，所以你看啊，我们的上唇如果这样子整个看起来就很像一个横躺着的弓，丘比特爱情的弓哦，就躺着平的，是，所以在这个在我们的解剖上有一个很浪漫的词在形容，这叫丘比特弓。丘比特弓，哎，就很像这个这个，你有一个迷人的丘比特弓，你的嘴唇就有办法射出爱情的箭。哦，有这有此一说就是了。所以就可以代表说，你有这个漂亮的弓形非常的重要。那所以这个唇峰就很重要了，因为弓就在这个地方了。是的，对。那但是这几年还出了这个唇形啊，因为这个我们嘴唇的这个形状，这个唇形之外，还特别流行一个东西叫做唇珠。那一般唇珠哈，我们一般觉得比较性感，就是有点微翘，通常就是三点式的唇珠。
然后就是这个上唇的这里跟下唇的两边，对，指的是上唇有一个唇珠，下唇有两个唇珠。是的，这张照片你看哦，他的这个嘴唇，我帮他加了唇珠，上唇珠还有下唇两个唇珠。你看他本来嘴唇是这个形状，他一加了唇珠就有点微微的往外翻，然后他的上唇看起来就变得比较翘。了解，哎，这是明显就不同了。是的，是的，是的，我们在打嘴唇比例是很重要的，也不能太多吧？对，不然就会变香肠。香肠子呀，对，我的意思就是这样，这整个嘴的比例太大了，是的，但是你可以看得到哈，其实很多人就说，哎，你这个是不是有上唇蜜啊？为什么看起来比较亮？其实没有哈，因为有很多的女生，特别我发现哈，因为我在两岸三地常常在四处演讲，我发现很多哦，她嘴唇干就很容易有这样的唇痕。那我们在施打这个嘴唇的时候，我们可以打什么玻尿酸？对，或是可以打自体的脂肪。那这些像玻尿酸，它也有助于你嘴唇的一个保湿。好，它也就像你把一个隐形的面膜注射进去，你会看它嘴唇变得比较湿润。所以你确定这个没有擦唇蜜的？没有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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就会这样油油亮亮的耶。是因为它会有一个保湿的作用，它会有一个保湿的作用。那除了这个唇珠之外呢，我们可以看到这是另外一个嘴唇。很多人听到，哎呦，打嘴唇会不会很可怕、很痛？那事实上哈，嘴唇的打法它是有诀窍的。很多的医师他在打嘴唇的时候，他说来忍耐一下，为了漂亮，痛一下，熬一下就过 去。但是我跟你说哈，这种打嘴唇跟生小孩是不一样的，你不需要去忍耐。事实上啊，一个优秀的医师他打嘴唇是完全无痛，所以还是要先打麻醉。是的，但这麻醉要怎么打是有诀窍，像你一边只要打一针，你的这个唇就完全麻痹。可以完全麻痹的哦，所以不用忍痛那个麻醉的打麻醉的过程。像在我诊所，我都会跟客人说，如果你打嘴唇会痛的话，不用钱。大家赶快到张帅的诊所，又可以漂亮又可以这个保证。所以到底怎么打呢？而且对怎么打还有一个问题哦，因为大家说，哎呦，嘴唇这样是不是血管很多啊？对，我们印象中就觉得嘴唇红红的，血管也对，嘴唇非常容易淤青。所以打嘴唇是有诀窍的，你也可以看到哈、哦。嘴唇哈，这个红红的一点点，这个是哪里？跟大家解释一下。这个是上唇，这是下唇。红红的这个是嘴唇里面的肌肉。嘴唇最容易流血的地方就是这个肌肉。这个肌肉距离表面大概只有0.3公分。0.3，非常的浅，非常的浅。所以你只要你的针啊插到这个血管，插到这个肌肉，它就容易淤青。那这个时候医师施打就有一些诀窍哈。我们怎么样子去把这个玻尿酸打在适当的位置上，而不会淤青。所以是要打浅一点还是打深一点？哎，但是打太浅就会不自然哦。那到底怎么打呢？了解。来来，如果看到节目的医师有兴趣，可以来上我的课。你今天会公开吗？今天就再公开？我会在操作上面打给大家看。真的，好，是一定要好好仔细看一下。怎么样打不痛，然后怎么样打呢？自然，怎么样打又不会淤青？又不会淤青。对对。那除了刚刚提的这个之外，还有一个很重要的比例啦哈。我们刚刚讲到说，比如说哈，我们一般最简单的比例，我们上唇像这里有一个角度哈，这个弓有一个角度，大概是10度。那最重要的是上下唇有一个比例在，一般上唇一定比下唇薄。好，上唇呢大概是一，下唇大概是1:5左右。1:1.5左右。1:1.5嘛。也就是说下唇大概是上唇的大概是一倍半。是。一倍半。如果你颠倒的话会怎么样？很多人说，颠倒会怎样？颠倒会怎样？颠倒鸭子就会反过来，反过来这样子会很不自然啊。那如果说你下面太厚会怎样？像星星，像星星。所以你的比例很重要。一般的人大概就是8毫米，上唇下唇大概是1.2毫米，1.2毫米，所以就是围在这个比例，大约就是这样的一个范围里面。那当然，你的脸大小还是会有一些差距，你要谨守这些比例上面，一直在施打，才不会打造出来说。大相传所以这个比例相当的重要哦。没错，整形就是仰赖医生的专业，最重要的就是医师的审美观了。嘴唇的完美比例如何评估呢？广告回来，有请张帅爆你知。